讲一讲我们家的地毯。今天我们来收货，我们是选了四张地毯，商家可以提供上门试铺的服务，有可能留一张，也有可能不留，也有可能留四张。一开始我们就想好肯定需要有地毯的，有没有一个地毯的话，对于整个家的这种轻松啊、温馨啊、这种氛围烘托的作用是很大很大的。第一张是这个太深了，被淘汰掉的一个原因就是这个颜色跟地板颜色都很深，所以我们觉得地毯就没有跳出来。我觉得这个要好一些，我也觉得就要这个，我觉得这个很合适，因为我选的用他的屁股挡住了我选的地毯。来嘛，有点肿啊。你们觉得怎么样？其实我们选的这个是深浅相间的一个，这个地方有一些浅色，不至于那么暗。整个地客厅的那一张跟这一张的风格就迥然不同。这块是一个做旧的，它工艺是那种浮雕的，摸起来是凸出来的。我们家里头木头也比较多，这个黄色就跟木头它是相冲了。我们设计的时候是比较花的，更暗一些，但是到后来越来越多的这种软装选好以后，又觉得不想要花的了。那你最后选的这张还不是花的？跌宕起伏，我想要一张纯色的，沙发是个米白色的，地板又是个深胡桃色的，我就想要一个递进的关系，白色和深色之间的更偏米一点的一个纯色。而且那种地毯要便宜点，我觉得。活泼一点，这个花色应该铺在客厅是 OK 的。比较好就是它的大的这种基调哈，底色是米色的，我觉得还是比较活泼。刚才我们摄影师说，我们这地毯打开后的第一感觉，它就是快乐很愉悦的感觉。步入进来像看一下感觉。有一个好处，用这个的话，就我们的靠枕可以是这个上面有的任何一个颜色呼应吗？我觉得可以哈，就留这个跟那个吧，贵就贵点，如果觉得花了点的，以后再买个便宜点的素色换着。好不好看？很欢快。就跟我们穿衣一样的，它大量的先是用了米色的一个中性色来做基调，在这样的基调上面五颜六色的去进行一个彩绘。我们之前不是讲服装吗，如何穿得高级，一样的一个原理。这个是我对这个手工毯的一个解读哈，你们也可以留言。现在有请酷笑来跟大家讲一下大小地毯应该如何来选择。看很多朋友哈，选择地毯的时候在我看来都买小了，买稍微大一点，有个标准铺上以后，我们沙发的两边一边多60公分左右的话都是 OK 的。你的地毯小于了沙发的话就很局促了，你的地毯大了以后的话，你的这个视觉是延展开来的，反而能够使你比较小的空间显得比较宽敞一点。另外一点呢，就是沙发的话一定要压住地毯，没有压到沙发下面去也不行，也不好看，很逼遮感。我们的这个沙发是长是2.4米对摆的，我们选了比较偏大的一张地毯，3.09米的长度，宽度是2.5米，主卧床尾那块地毯的话就是2.7×1.8米的尺寸，我们的床是1.8米的宽度，刚好。说一下材质的问题，其实地毯的材质不外乎就是三种，化纤、真丝还有就是羊毛。我觉得化纤我肯定要排除在外，质感没有办法那么好的去表达。第二个呢，就是用起来可能静电会比较多，真丝我也不考虑，真丝这个材质蛮好的，但是真丝出来的地毯它一定是比较偏薄的。就我自己而言呢，我是喜欢稍微偏厚一点的，就是羊毛的跟混纺的，挑选这两款都是羊毛。颜色的话刚好这种红蓝绿都是我们家其他地方能看到的颜色，也很搭。手工地毯平时的护理的情况，毛毛这个导向是有顺与反的，这种手工毯是不允许哈、扫地机器人上的，是那种哈麻将量的哈气走的，所以反而容易把浮在表面上的一些灰尘啊、一些杂杂把它渗到里边去了，所以说就是用吸尘器顺着毛去吸就行了，一年左右去清理一次就可以了。师傅给我们介绍了一下铺这种手工毯，毛的顺的方向应该是对着门的，这样的话地毯更好看一些。你这样过去看吗？是顺的，这样就是反了。你们喜不喜欢我们的毯子？欢迎评论区留言。